请，我们终于买到房了，太开心了！宁先生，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今天就把合同签了吧。你看啊，我们已经决定了，决定买这套房，太棒！签约台，快，马溜撒楼了，赶紧！ 哎呀呀！我们两位是曲总派来祝贺大家的。恭喜应先生、邱小姐喜提新房。哎呀，经理，你高兴了！太棒了，太有房了！我能提一个问题吗？又什么问题啊？我怎样才能追求到你？完了。二位，请坐。 哎呀妈！停！哎呀妈呀妈！这是谁呀？谁呀？你干什么嘛？签什么签啊？还拉什么横幅啊？还搞什么音乐？你们搞得也太热闹了吧！我买房子呢。阿姨，怎么了？阿姨，不是，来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又是你啊！你不要装着一副楚楚可怜的样子，你这样的姑娘我说了多少次了，我们不要，我们家不喜欢，不要。 妈，您先这样，您先消消气儿，您先回去行不行？你闭嘴！子彤，我看你跟阿姨动过手，我看看。我没动手。阿姨，阿姨，你好，阿姨，怎么都这样？过来吃药了。我告诉你，像你这样的人，我们家是不要的。我怎么了，阿姨？你怎么了？你闭嘴，闭嘴，等着啊。 我们应家是一个普普通通的人家，我们找媳妇是奔着一辈子去的啊，干净和纯洁是必须的。他干什么事儿了？我们家小秋，你干什么事儿了？他的事儿我不想说。你又本事再说一次试试。哎，跟阿姨，你敢跟那个把你们家应勤打成残疾的女人这么说话吗？你不敢，你只敢欺负我们家邱莹莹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家邱莹有教养。 他不会动不动就打人，你只知道欺软怕硬，你看不上他，还要趴在他身上把他每一寸皮肤都给撕下来，把他每一滴血都给喝进去。你利用完他，又过来口吐唾沫，是不是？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就没见过像你这么不要脸的人。你要是再敢说他一句，我祝你家应勤娶了那个把他打成残疾的女人，你活该，你知道吗？有个这样的妈。算了，樊姐，算了，有姐在呢。 我的天哪！找律师，他们一家人怎么是这样的？等会儿，来来来来来，我不跟你缠了，咱们分了吧，我受不了了。你要听听？我开玩笑，我爱你。等会儿，我之所以会跟你分开，不怪我们阿如，非常重要。像这种不守妇道的女人，你觉着你能要吗？总不能要吗？你是活在哪个年代呢？你怎么能这样呢？ 走，妈，你别说了，我求求你了。樊胜美，你等着啊，我这就叫人去，我不相信。我们都等着，我们都等着你，就等你，你不信你试试。等你了，我看你能怎么样。这么这么这么，有姐在，有姐在啊。没关系，别伤心。应勤，只要你还爱我，我就会爱你。我当然爱你了，我都。 都让我妈走了，你看见吗？他一说你，我多么的……你是爱我的，我相信。他是爱我的。行，签合同吧。恭喜二位成为了欢乐颂小区尊贵的业主，恭喜！